个交警，你干什么来了？想换我客户，你很开心是不是？你都几天没回家了？你有那么忙吗？你找我干什么来了？又开上哪个几万块钱的包了是不是？我平常一分钱都舍不得给自己多花，每天陪客户跑项目，家里所有开支我自己一个扛着。你呢？我胃出血住院了，你啊，还不忘来管我要钱去逛街啊？我只会跟你要钱，家里哪件事不是我管？咱们结婚这么久了，我一定会领一件超过三万的衣服吗？这个包是我唯一最贵的东西。打开窗户，让孤单透进。这一件是我舍不得买，这个他，我半年的提成就泡汤了。深深飘在空气里，像空无一人一样华丽。我知道你在外面应酬，我在外面等了两个多小时，你还是没出来。我怕你喝醉难受，我给你熬了醒酒粥。一个我需要梦想，需要方向，需要眼泪，更需要一个人。和谈恋爱不一样，多好的感情，你别最后变成刺儿了。